朋友聊世界，天人都不信。大家好，我是 Leo。 接下来看特殊的一场团战比赛哦。这场比赛是四对四的团战。那这张地图呢是沙霸地图。那这张地图呢其实看起来相当不平衡哦。但其实上陆地的面积哦，其实两边是差不多的。而且呢，两边都有自己属于自己的内湖啊。看这边有一个内湖，后面都是有这个湖可以去捕鱼。但共同点哦，都是这个最外围啊，这个海的部分呢，都是可以相连的。所以其实打海真的可以打出极大的优势来，就算一时海战打输，你还有很多地方去开渔港，让自己的海战更有机会拿下一些优势。所以这一场打海战可能是算是一个蛮重要的标的啊。好，那我们先来看一下双方选择的文明吧。这次是蓝方选择的是日本人，日本人的话，他的捕鱼速度呢是游戏里面最快的，像例如四湖啊或团队岛屿哦之类的地图，都蛮适合日本这个文明的。接下来我们来看绿色，绿色的话是打这个，意大利人。那意大利人，没事，意大利人最大的特色哦，是可以让队友使用佣兵哦，这个团队加成哦，让一些像是玛丽啊的一些文明哦，让步兵有加伤这个伤害加成的，都是一个不错的选择。还有这个缅甸，所以意大利人算是团战也是蛮好用的，而且他的热那弩手可以有效 counter 对方的骆驼啊或者是游侠之类的单位哦。所以意大利人我觉得大家真的在单挑练起来哦，还有在团战都很好使用的，所以我一直很推意大利哦新手去玩这个文明。好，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打这个不列颠。那不列颠的话最大的问题哦，就是马比较烂一点哦，基本上其他东西都能打，而且他还有工兵最强的这个射程的一个优势哦，而且船战的方面呢还有这个战舰的射程优势，所以他本身打海战也是没有到非常弱的一个文明。好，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灰色。灰色是选择了印加。印加的话海战的表现就会相当比较普通哦，越南美洲文明本来航海技术就不发达，所以海战比较弱一点，但是他打登陆战的话就会很强，因为有这个食物消耗减免，直接一个老鹰飞进去哦，会打到对方生物无法自理哦。所以老鹰的话，印加可能会打一个登陆战，会比较适合他一点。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红色，红色的话是选择了土耳其。土耳其的话在团战也是非常强大的存在哦，尤其到了金冠技术这个，这个火炮术的科技哦，可以让火炮跟火炮塔有加二射程关系哦。所以在工程器的载制上，它有一定的影响力。那火枪部分哦，城堡时代也是非常强大。那我个人认为啊，这个土耳其打登陆战也是蛮适合的一个文明哦，尤其是它这个土耳其火枪兵哦，血量多，攻击力又高，非常难缠。所以来一个偷渡运输船过去，然后直接盖堡火枪开射，通常都可以直接秒杀一国。而且它的挖金速度也很快，所以这个部分也没什么太大问题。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勃艮第。勃艮第的话海战也是普普通通，但是它有强大的经济科技，就是可以提前一个时代研发黑暗时代，就可以研发封建时代的伐木技术，那封建时代就可以研发城堡时代的伐木技术，以此类推。所以呢勃艮第的经济一直都会是蛮好的一个状况。那它的一个优势点呢，就是它打海战会比较多的这个经济去转出自己的战船出来。那我个人认为勃艮第的一个玩法现在还是比较偏向于陆战，海战来说没有太亮的一个特色吧。好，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紫色选择了朝鲜。那朝鲜这张地图我觉得就选的不错，虽然它有这个龟甲战船，但其实在团战来说龟甲战船的海战并不是特别亮眼，因为它毕竟龟甲战船的手很短，所以打起来也不是特别强。虽然这次改版我稍微增强了一下下，但是我依旧觉得它没法成为主力，最主要原因是因为它的移动速度太慢了，很容易被对方的火战船啊或是弩炮战船给追上，所以要当成主力可能没办法，但作为坦克的定位来说是还蛮好用的。好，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波西米亚。波西米亚的话算是团战首选之一的文明，例如塞尔特人跟波西米亚还有这个伊索比亚都是一个蛮性质蛮相似的这个团战文明。会这么上述的原因是因为波西米亚跟伊索比亚一样都是有这个工程器的爆炸范围很广。那为什么波西米亚很广，是因为它的榴弹炮，它榴弹炮的弱点的爆炸范围是非常广域的，对付对方的巨型投石机或者是火炮，甚至打对方的工兵跟锚兵都有很好的效果。那视情况而定，有时候集火一些游侠路径也可以直接击垮一大堆游侠，所以波西米亚也会这么强，原因就是这个样子。那伊索比亚要点下金冠这个扭力弹射器才会有这个效果，
这也算是类似于波西米亚的文明存在。那为什么塞尔特人也适合？最主要是因为塞尔特人的工程器血量很多，和可以有效很可以抵抗对方的火炮。那除此之外啊，他的这个工程器哦，全部都可以升到最强。但是很可惜，塞尔特人没有火炮，但他的血量够多，这个冲车也是非常强大。对团战来说，如果像玩黑色影之力的啊，这个塞尔特人其实都蛮适合的。好，那现在上到封建时代，最先的是印加。印加这边先上封建时代，要直接下渔港吗？哎呦，哇，前置渔港吗？这个中间是一个沙坝的关系哦，这应该是念坝还是念沙雕？我是个沙雕，应该是沙坝吧。那中间这一块领域哦，是可以盖东西的。像韩国啊，中间来这边插箭塔就很适合，因为韩国本身啊、有这个城邑技术，箭塔的射程会变得更远哦。其实在韩国来说是有一定的影响力的。那我个人认为，这场地图打海战，只要把中间这个地方全部控下来就好了。因为我昨天在跟 Twitch 上跟朋友在玩 CD 国的时候，我又遇到这张地图，那个对手文明就选择了这个韩国，选择朝鲜，他把中间插满了箭塔。非常难受啊！你的战船一出去哦，基本上就会被射到生物无法自理。那时候我选择围巾哦，想要专打登陆战啊，就海战一直打不赢，非常难缠。这边是要打登陆了吧？哇，果然打登陆了。我觉得是为什么我说印加比较适合打登陆啊，就是这个原因。结果不是要来打箭塔或是战船流。好，那很有可能哦，对手已经看到，但这边有挖黄金，但家里还没有下军营哦，所以防守来说会弱一点。好，但这边已经看到了，好，刺头看到了，直接先起了一个箭塔防守一下，这边可以稍微再围一下，土耳其这边稍微防守一下，这边围守，这边再拉一条防守线封锁，基本上就可以守住这一波进攻了。因为下面就可以，他就只能往下走，往下走的话遇到队友还有一段时间哦。其实土耳其的压力并没有那么大。好，这边射箭场下了下去，印加这边还要再扛着修后面的梦墙，所以导致射箭场出来的时间会稍微偏晚。那如果这边要防守的话，除了下箭塔，土耳其人是没有热射兵可以升级的，但是黑暗时代有封建时代还是可以出这个毛兵稍微挡一下的，所以问题也不是太大。那我个人认为是不需要出兵了，直接稍微这边正面围死，然后围好，然后赶快去挖个石头下箭塔防守就好了。因为挖石头的话，自己带回城堡时代，火墙兵也比较容易出，也没什么太大的资源上的问题。这边要想要再度维持对手的一个建筑，但这边其实没办法完全维持，因为这边已经有灰色的木墙的关系了，所以对手还是可以自己自低木墙，让自己的工兵出来。这边怎么工兵先出来送头了？哇，尴尬。然后这边没有盖好，所以工兵可以从这边集结点出来，但这边一样是可以低掉木墙。出去射射的，那这边现在有四家的刺头在这边完全的防守，所以这边工兵可能也做不太多事情的感觉。好，这个箭塔可能会起得起来哦，箭塔一起来之后，工兵还是可以出来，所以为什么大家要一直努力哦进攻这个地方，是想要阻止对手盖箭塔，但我看起来是没机会了。这边印加对应其实还算不错。这边选择兵工厂，然后围死下面围好，那石头没有开始挖，这边还是专注的在打自己的经济。好，那这边战船有少量出一点哦，火猛桶加上战船的部分，那这边是想要到后方直接去烧对方的渔船，这边还赚到一村，还蛮赚的。好，但这边开始工兵出来了，村民也被解救出来，两只还在这里哦。好，结果还是要选择下射箭场出个毛兵防守，并没有办法顺利的直城了。这边自己土耳其人这边是打海战的，那土耳其打海战有个优势哦，就是他挖金速度很快，基本上黄金不用配太多，木头多配一点，战船就可以三码头一直出了。我看他出到四码头，所以土耳其打海战的话其实也是蛮亮眼的。忘记补充这个挖金技术，一直在讲路上的东西。好，那勃艮第这边是选择了到后方要直接开搞。那目前勃艮第跟土耳其两家是打海的，那看起来打海的文明这边是只有不列颠在打海的样子。不列颠有打海吗？就是意大利在打海。好，那意大利的渔船是比较便宜的，但战船方面是没有减免，相当可惜。好，
他们这边直接补下，这边要来直接逐城战法。好，挖个石头压境。其实这边我可以再插一根箭塔，但目前感觉印加人的石头是没有开挖的状况，所以石头没办法继续再插箭塔。这边只有一个人在挖石头。好，那这边升到城堡时代，印加这边可能还有一段时间啊，因为自己没有捕鱼的优势，已经要被迫撒田了。因为后方战床一直继续深入了，哦，很深很深。那印加本来想用建筑血堵住对方的去路，但殊不知堵不住，差一格，所以这边战船还是可以通往到后方的路线。啊，这边稍微射一下，下方的战舰勃艮第这边防守回去，绿色意大利也慢慢压了过来，日本这边战船也开始出了。那目前日本这边是相对劣势的，后面战船继续追击深入。好深好深，这个刺头是想要看战舰进行到哪个地方了。这里再补一个码头，战船开始集结在上方位置。好，这面印加要继续给压力会比较好，但他也没往下走，给其他加压力，这一点是做的不太好的。印加如果这面打不进去的话，就一直往下走去骚扰其他家人会比较好。那印加这边稍微有点横空太来。好，这边海战的方面目前是有出自爆船，哦，刚刚这边炸了一波还不错，日本这边偷按了几艘爆破船，直接炸烂了勃艮第的战船。好，这一艘又要再出来了，还有 20%， 这一发下去我不知道，但你会爆开，砰砸下去，哇舒服，又大量残血。好，但是勃艮第的战船依旧有这个数量上的优势哦，这个渔船我可能赶快跑。好，火战船过来再继续给压力，但是只有一艘还是会被击垮，这边可能要搭配队友的战船。哎，后方战船这边看起来是守住了，直接被击垮所有的战舰。好，土耳其这边可以稍微转出自己的城堡时代，转出弩炮战船。好，渔船直接大迁徙，原日本的渔船尽量不要减少，只要一减少的话直接就崩了。日本的捕鱼速度很快，但一定要守下海域。那果不其然，勃艮第的经济实在太好了，提前一个时代升级伐木科技哦，让它的木头的稳定度非常 OK。那采金技术也是哦，直接补下专打这个战船，然后再转出三 TC。哎，这个玩家其实蛮强，哇，2000分哦，难怪。我想说这个勃艮第好像有点料，原来是他分数真的很高啊，2000分是蛮高分的了。好，那船战这边骑士想要过来硬解，但这边有逐城战法，但印加这边似乎经验不太够，还在封建时代啊，这边早应该是要到城堡时代了，但不知道什么经济很惨，有可能又稍微落后了一些些。好，那印加前期的登陆宣告失败了。好，那日本这边稍微沟通一下，城战队友把对手打了回去，这边就可以再继续捕鱼了。好，战舰再继续往这边防守，上方的话，上面不列颠也是在继续打海战，但中间这个位置哦，待会送到帝王时代初期哦，可能就要先来登陆抢中间这个沙霸啊，一直想定沙雕，不知道是为什么，因为我是沙雕吗？对，好，谢谢各位。好，勃艮第战船直接被逼了回去了，这里看来不能直接再继续打，这个再继续打会很惨。噔噔噔噔噔 ，OK， 中间这边搞了一个小小的登陆，波西米亚火枪兵直接登陆。那由于波西米亚可以在城堡时代研发化学的关系，所以城堡时代就有火枪兵可以使用，但他火枪也没有特别强，还是要靠自己的骑兵去防守，避免马包过来直接吃光。那波西米亚的骑兵也会有这个对骑兵的增伤效果，所以其实能力还算是不太弱的。后期再搭配波西米亚的榴弹炮，对付弓兵还有步兵哦，然后这个骑兵对付马，三种功效一次满足，所以后期的波西米亚基本上是无敌的状态，没有太多东西能解。好，龟甲战船果然来了，龟甲万，我们都称为它龟甲万了。好，你看这个坦度，说实在的也没有到非常坦，被弩炮战船击落还是很痛。
但它比这个火弹船血量多一点点，多80滴哦，所以数量一起来的时候，龟甲船还是能扛出些伤害。好，火枪直接射到了后方，直接开射，每射一下 TC 都会扣10滴血。好，这边直接补下 TC， 哎，这边是打登陆战的一个很好的观念哦。打登陆战的话，直接下个 TC 哦，待会村民就会一直补血，就不太需要再运村民过来了。OK， 那波西米亚这边直接应该可以射烂一个 TC 是没问题的，那他一直修理哦，就很赚了。好，这边勃艮第慢慢打了回来，好，这边印加还在努力的想要骚扰，这边战舰没有继续再深入了。由于这边后方有印加战舰在防守，所以后方深入也没法太后续。好，下方战舰去来看一下，这边自爆船一出来直接被击垮。这边爆破船有点送啊，有认为啊，这边可以再多囤一点，一次囤个10烧直接炸过去哦，因为两烧还是有机会炸不到，草莓一讲完就炸到了，直接打我脸。这边他刚刚在操控，如果原地开火的话是有机会直接打到的。好，那我认为啊，目前这边对于防守方来说是不太友善的，虽然出兵也很近哦，但这边是比较多战船可以容纳的空间哦，这边窄口的容量战船数量偏少，一定要到前方哦去做这个战舰的扩展，才可以一次输出哦。所以你们看，意大利这边哦，战船似乎是有点劣势的哦。最主要是因为它这边战舰的输出空间是不太够多的。那这边自爆船一直出来炸，反而让这个勃艮第有点难受，因为这边并没办法第一时间补充自己的战舰。那如果只要退到这边的话，对勃艮第的优势就很大。所以这边是勃艮第的防守线，双方这边也是哦，这边也是双方的一个交战之处。好，那海战的部分哦，一开始都是要去观察一下这个海战哦，要去哪里打才会比较能打出自己优势来。那目前两边找到一个平衡点哦，就是在这个转角落的位置，是比较好打反手跟攻击的。好，那目前有些人已经点到了帝王时代，波西米亚这边的火枪似乎被解掉了啊，也解得干干净净。不列颠利用自己的工兵的射程优势哦，直接射烂对方的火枪。火枪的射程哦，如果是对上不列颠工兵的话，是相当劣势的，尤其是有弹道学的这个不列颠工兵哦，非常难受的。但是只要波西米亚到了这个帝王时代啊，榴弹炮一出来啊，难受就是不列颠了。虽然可能可以稍微点到波西米亚的榴弹炮，但也有可能自己会损失惨重，这有点是互相克制的一关系哦。好，这边直接硬拆，波西米亚的火炮开始出来。但要点榴弹炮还是需要点资源哦，这边黄金数很明显不够，枪狙住，这边出火枪是要防止对方的马爆，直接硬解这些火炮跟火枪兵哦，所以数量上还是要拉一些火枪，那骑兵待会可能还再升一下会比较好。好，火炮这边稍微砸一下也是可以。好，点下了银冠大战车。正战术可以增加工程器的移动速度，稍微这个火炮走得快了一点。好，英甲这边看来是登陆完全放弃了，骑士直接上了硬靠。好，左边下一栋城堡，想要让对手的战舰不要一直入侵到自己后方的河域哦。好，这边龟甲战船直接又压了过来。朝鲜这边战舰坦度出来了 ，OK， 坦了一些伤害，但是移动速度依旧很慢了。哎呦，一炮打爆这个自爆船。好，这边数量不够多，但这边可以直接战舰散开哦，让对方的战舰全部卡在这个窄口里哦，是一个不错的选择。要不要尝试在这边堵口？还是要继续撤？这边要继续撤吗？如果是我会想到这边展开。对啊，这边要展开吧，这一步展开的话再撤好像没有太大优势。好，龟甲战船的坦度出来了，那数量一少的战舰是有点难克制住龟甲战船。好，这边可能要撤了，这里不能再继续打，这边顶多再换一台龟甲船就差不多了。哇，这个精锐龟甲船真的是有用。好，朝鲜自己把自己的优势慢慢打了出来，血量300滴血直接涨了100滴，真敌坦。这边可能要扣一下不列颠来帮忙，
好，但是陆地上的问题哦，依旧还是没有解掉。虽然捕猎点要打海，又要打陆战，实在是两头烧。跟我昨天的情况有点像。日本这边啊，好像没有打海，有点尴尬。只要这里不打海的话，这里放下的渔网可能会全部被烧光啊。这边可能要整一下海战比较好。陆战他这边是有点担心有波西米亚杀进来，所以这边在一直升级陆上的东西。但波西米亚榴弹炮实在杀伤力太强大了，连捕猎点的工兵哦，还不是长工兵哦，奴兵都不太敢靠近了。好，这边点一下弹射器跟印刷技术啊。看来日本是想用巨型投石机去反制榴弹炮，但我觉得有点不太现实哦，这个打法。因为榴弹炮这个东西是可以 counter 到巨型投石机的，虽然日本的巨头有这个 33% 的攻速加成，还有拆动速度变快哦，但是对方的射程哦还是很远的，13射程，那你巨头是大概18左右吧，对方只要一贴过来还是可以有效反击的。最好的办法还是出一些马叠上去运打比较好，但这边马国能打的好像也只有老鹰可以飞进去硬戳，但现在老鹰国本身硬架也不是太过舒服，这边直接砸到一炮，倒了一堆墙弩。所以目前感觉还是波西米亚这边还是会比较有优势一点。日本、意大利、印加、不列颠可能是被压着打，而且朝鲜这边海战的坦柱已经出来了，所以海战也是会被逼到后面的。好，那土耳其火枪兵直接打登陆啊，就是我们刚刚说的土耳其打登陆战的话，其实也是不错的选择。好，中间战舰过来，不列颠战舰出了很多，这边直接出火炮战船，直接从海上去来歼灭周围的城堡的压制。但是下方留给他们时间并不多了，这边直接砸到一发，奴兵的数量只剩下到了六只。波西米亚的榴弹炮又是这么难缠，巨型投石机出来，日本有效可以克制吗？完全没机会。果然啊，日本的这个巨型投石机要抗得住波西米亚榴弹炮，真是不切实际啊。好，这边攻城战开始登陆，龟甲战船继续深入到了后方经济。意大利这边要继续打战船吗？还是要来稍微守下陆战？要直接弃海吗？战舰直接躲到了边边角角。好，但是不列颠正面战船数量依旧在续，想要努力的把这个海边城堡给拿下。好，上方土耳其这边尝试打登陆，但是对方英加直接两堡开队，但中间这边已经有巨型投石机也在登陆这个沙雕了，沙霸。尴尬，现在看起来一面倒。这就是为什么我觉得好看的海战很少，但这张地图我觉得以海战来说是蛮有趣的，就刚好来播一下，也很久没有播这个团战了。好，这边左右开弓，慢慢的登陆战开始打赢了。好，榴弹炮慢慢走了进去，直接开砸，榴弹炮超高伤害，直接一炮打爆 TC。完全没有人可以处理这十台榴弹炮，太强！后面还有这个马上轻装兵在后面防守，算只有少量的火枪兵赶快跟上。好，龟甲战船直接深入到了后方的海域，看到马头就拆一个，他拆马头速度也是蛮快的。好，波西米亚这个超强宰制力，不列颠一定要出长弓兵哦，才有机会反打回去哦。但你看这个长弓兵是只有12射程，波西米亚反而是13射程，甚至比长弓兵还要远。但这边只要打到一炮就没问题了，赶快打个一炮，有机会有机会，长弓兵要秀吗？哎呦，这边逼阵逼得不错，不列颠尝试使用自己的长弓兵秀射程，有机会吗？觉得还是偏难，榴弹炮打个一发，这边有尝试踢地板。好，长弓兵稍微反击回去，哇，砸到一炮，你看这个范围，一炮直接死一坨。你们说榴弹炮在团战可不可怕？是我就怕死了，
除了榴弹炮很难铲，还有这个骑兵哦，也是很难打进去的东西。好，这边马上轻装兵直接上了硬打。好，但是不列颠长弓兵其实很怕马厩单位的，要稍微走位一下。为什么会怕？原因是因为不列颠是没有拇指环的，所以射速来说是有点不敌骑兵单位的。所以正面 EA 的话，不列颠是会有点劣势。完蛋！没了。好了，硬点的下场，虽然换掉了三台、四台榴弹炮，但自己也是死伤惨重，互相伤害就是这么一回事。好，那这边有研发印刷技术，僧侣的着墙范围变成12，但是依旧还是在对方榴弹炮的射程范围里面了，所以这边能遭到吗？欸，遭到一台还不错，直接回去打了一炮，反击了回去。这座城堡没想到守住了，正面打得有点惊心胆跳的。那我们回到海战，这边龟甲战船深入到了后方，看来不列颠他们是要放弃海域的样子。好，正面的不列颠战舰好像也是全部被击垮了。这边龟甲战船已经回到上面这里了，哇，真剩下少量两艘而已。这边不列颠刚刚在专心打陆上啊，打这个地方的关系哦，所以海上应该是送光了。好，这边登陆战波西米亚跟勃艮第打得非常漂亮。继续深入能够打赢吗？榴弹炮继续输出。好，这个时候已经开始跑了贸易了，哇，朝鲜这边贸易跑得非常早，已经63台贸易车队了。他们知道这张地图黄金很快就挖完了。哦，昨天在打的时候我忘记这张图要开始跑贸易了，所以打到后面突然没金了。不列颠长弓兵开始压制回来，但朝鲜的箭塔优势开始出来了，大型箭塔射程13啊，比这个长弓兵还要远。这个朝鲜箭塔后期是比较难缠的，前期只有这个免费升级的效果。好，这边印加打出了狙狙。哎，大满就觉得没有希望了，这一坨长弓兵可能也要大难临头，马上轻装骑兵直接淹了过来，后面胜利招线来不及，直接全部倒光，直接打出了狙狙。哇，这里 VIP 真的是龟甲战船，出了50只，这个朝鲜很会耶。海战打完之后，直接打这个塔攻啊，帝王塔攻大型箭塔，中间插几根箭塔也没问题。啊，继续这个龟甲战船沿岸骚扰，反正自己的龟甲战船就是坦300滴血，坦的要命。后面这边再继续骚扰后方经济牧区，也是会让后期啊，牧区不够，直接爆开，经济也是直接没了。我觉得最主要的这边进攻方哦，还是这个波西米亚的榴弹炮打得非常漂亮。后面的马上轻装骑兵哦，也是马上补了过来防守这个榴弹炮，再加上这个大型箭塔的一个战线补阵哦，所以让他们没办法好好的推回去哦。那我觉得团战这个打法哦，朝鲜配上波西米亚这两个组合，我觉得是蛮适合给大家参考一下。如果你打团战的话，有打仗地图的话，一定要记得选朝鲜哦。波西米亚的话，打任何的团战地图都蛮适合的。土耳其也是哦。好啦，那我今天影片就差不多到这了。那如果喜欢这支影片的话，要请记得帮我下订阅。那我们就下次再见喽，各位，拜拜。